现在小猫都喜欢跟橘子在一起了。上小橘子这儿来找安慰来了。哎呀，一看小橘子来了，全来了。哎呦，这个亲亲，那个甜甜的。橘子啊，你越来越有母爱了。画风转了，刚夸你，画风都转了。哎呀，真亲呀，橘子，又来看宝宝啦。嘿嘿。哎呀，小猫现在跟你也好，是不是啊？这倒下起不来了，碰瓷儿了哦，舔舔它的舔睡了。胖虎，你快来看看，你丢脸不？自己孩子让别人看，这极不情愿给抱过来，强迫的放宝宝旁边，还让看宝宝，看宝宝啊，不许过去，不许过去啊！那小橘子倒看宝宝。你看，你才是他们爸爸，长得颜色一样，胖体格也一样，大脸也一样。去哪儿？不许走！这极不情愿的，就想睡觉，吃饱就知道睡。快来找爸爸！他对爸爸可陌生，就喜欢小橘子。胖虎在远远的观望。心里极不情愿呀、啊，当爸当真清闲，从来都不看。胖虎，看宝去，我去，得闻一闻，都是你的宝宝。他已经不高兴了，咋想着咋出去呢？啊，走吧，胖胖，走了。逃离现场。你看，顺着边儿跑，你看到？你看，顺着边儿。准备顺着墙根跑呢，你看，此路不通，看我啊！上蹿下跳的就是他，橘子来，教教胖虎怎么当爸爸。胖虎啊，你那懒了，看我干嘛？大宝来了，你看这家伙调皮的，没有他上不去的地方。天又热了，该掉毛了。闻一闻，哟哟，它厉害了。橘子睡觉去了，橘子，你不干啦？好，散会吧。